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Liter 的弟弟，叫丽珍呀。今天我来为大家示范那个举铜蛇的制作方法。我相信你们我都能够做的话，你们也能够都做。注意看哦，第一步我们要将那个面粉面粉的话，把它弄成一长条的，面粉弄成一长条做蛇身啊。再来呢，我们要做那个蛇头，蛇头，蛇就是把这个面粉把它抓一把，然后我们做两个舌尖，虚虚的舌尖那我们就做成两个那个舌尖就是这是叫舌头了再来呢，我们来做舌头。是头哦，是头部的头哦，不是人的头，是蛇的头我们用这个面粉将这个将这个面粉中间弄个洞，这弄个洞这弄个洞，然后把它分开，然后分开上面有上颚有下颚这个洞以后，我们再把这个两个尖尖的舌头把它放进去，这是叫一个舌身，一个舌头所以叫舌身舌头，要记住哦。然后我们再把这个舌身，把它缠到在那个木头上面，木头上面，然后那个缠的越长的话，我们后面有奖品给你们。缠的越长的话，要不能断哦，断的时候再把它接上去，然后最后我们因为它会滑下来，所以我们要用贴纸把它贴上去，贴纸贴上去，然后两边贴好，上下都贴好，然后最后把它高举起来，这个是叫举铜蛇，希望大家祝你们好运，参加比赛，谢谢各位。